大家晚上好，我是九哥。进入2024年，这个房贷断供潮呢，真的是一天比一天多。今天发生的一件事是真实发生在我身边的，是某一个小区，今天有一位这个业主呢，就是贷了150万，这个房贷现在还不上了，他今天选择跳楼轻生了，真的好吓人哦！这是我进入这个房地产行业里面来这段时间第一次听到跳楼事件发生在我身边的，把我吓了一跳，真的好可怕！现在房贷断供啊，真的是家破人亡啊！这房地产真的害了很多人，把那些普通家庭啊，真的害得家破人亡啊，太可怕了。这个事情是发生在今天上午11点左右，当时呢有好多人在围观啊，我看到这局面呢还有很多这个救护车啊，还有这警察都围着，吓死我了。后来我去了解了一下哦，原来呢就是一个20多岁的年轻人，就是在这边买了房子，后期因为生病了就得这个糖尿病嘛，就是没办法工作，然后他老婆呢就是在那个幼儿园里面做这个代课老师的，挣的钱不多嘛，贷款的话他是贷了150万，然后这个房子总价呢是200万的，现在就是还不起这个房贷了。他应该是想不开，在昨天晚上半夜的时候就选择了跳楼，还是在这个15楼跳下来了，到天亮的时候呢才被发现报警的。了解到我当时好像还留了一份这个叫遗书吧，大概内容就是说，他非常的后悔买了这个房子，他希望他的家里人呢就是不要去接着再还这个房贷贷款了，就希望他们可以带着小孩回老家，在农村生活嘛，看样子应该是他们都是在外地这边打工的吧，不过在广东这边大部分都是外地人，本地人都不需要去买房了。据说当时他们那个条件还是不错的，后来是因为生了病嘛，就是在家里休养了一段时间，就一直没有挣到钱嘛，就突然就去跳楼了。人嘛，就是有时候就是这样子。现在的房奴不管是有钱还是没钱呢，对于房贷啊，对于还这个房贷还是非常的不甘心的。据我了解到，这么多的还贷人当中啊，很多人前期还是还了1、2年的，到第3年的时候还是能顶得住的。过了3年以后呢，几乎所有的还款人呢都是非常的憋屈的，而且是很不甘情愿的。在过去10年、15年前呢，这还款的那一批房奴啊，还房贷呢也都是硬着头皮撑下来的。好在那个时候还房贷嘛还是比较有动力的，因为那时候的房价一直都就是蹭的往上涨嘛，经常会到了那个后期房价在2、3年内的时间嘛，就会涨了50%嘛，所以在那个时候很多房奴还这个贷款的时候呢，也都是带着一种动力，也就是这样子慢慢去还掉了。那么现在不一样了哦，现在你每个月还这个4、5千块钱的房贷啊，工资刚上来哈，大部分人都是刚上来，口袋都还没热，还没数清，就已经就是那个钱呢自动打入到你这个还贷款的银行账户里面了。关于房奴呢，现在大家其实都是比较同情的，因为啊，几乎我身边大部分人都是买了房子的，都是房奴，尤其是在1、2线城市，房价虽然都已经下跌了40%-50%是吧？但是对于我们这个收入呢，仍然还是处于这个高位的，绝大部分人还是买不起房子的。但是呢，有很多专家说我们不买房子了，让我们把这个钱存在银行是吧？我们不消费了，我们对于房地产没有做出贡献了。其实呢，这些都是废话。我们不存钱，我们拿什么来买房子？如果说房价下跌到现在的1/10的价格，我相信每个人都能买起房子，那么我们就不用去存钱买房子了，是吧？所以说专家的话呢，真的是都在扯淡来的。这个悲惨的案例的结果就是人轻生了，人走了，那么房子最终也会被法拍卖掉，可谓真的是人去楼空啊！人不在，房子再也不在了，一个非常非常悲惨的结局。那么在这里劝告大家哦，买房子一定要根据自己的实力来去考虑买不买房，赚钱的能力来考虑贷款的买房。
房贷还不上了，一跃而下，走向了终极，这种是最可怕的。现在进入到2024年，很多方面都是受到了影响的，比如说像房地产、汽车啊、出口啊，这些加工厂是吧？包括旅游运输啊，都是受到了非常大的影响的。在社会各个方面的经济吧，确实和过去7、8年前相比的话，真的是差了很多了。现在挣钱真的很难挣。那么咱们现在依然说的是生活当中嘛，压力最大的就是房子，尤其是在1、2线城市，这些房子是价格真的是可望不可及呀。尤其是像深圳、北京啊、广州、上海这些城市更加不用说了，想都不敢去想。前2天还有一位大哥，还是中年大哥呢，他也是没跨过房子这一道坎。即使是二手房了，价格啊也都是大多家庭所能承受不住的。最终呢，这位大哥贷了85万的房贷，确实也是撑不住了。最近这7、8年的生意呢，也是特别难做。原本他们两夫妻是开了一个小超市的，这种小型的超市呢，他现在受到这个网络攻击啊，也就是影响特别大，这个收入呢下跌了嘛。现在大家都习惯了在网上购物啊，实体店这种小区的小超市啊，慢慢就会面临着倒闭嘛，所以就没有办法。那最近几年的收入呢，也就已经完全没办法支撑不了这个房贷了。这个大哥呢也是没有办法了，最终选择在小区的顶楼啊一跃而下，结束了一生。据了解到啊，群众邻居介绍呢，走的前一天晚上呢，还是在家里留了一个遗书的，告诉自己的女朋友说，剩下的80万的这个贷款呢，就不要再还了，就房子能卖就卖，不能卖就回老家，或者说自己另寻家人了。就是说他怪自己没有能力去养好他们这个家，没有能力去维护好他的房子。这个悲剧已经发生了。其实让很多人感慨的是，现在很多人都在拼命的生存生活，为了孩子，为了家庭，甚至很多人连房子都买不起啊。为什么最近这7、8年小10年里面呢，很多出现了这个城市啊返乡潮呢？包括我们说的很多中年人出现这个躺平嘛，不是他们不够努力，不是他们不够有这个责任心，而是他们确实顶不住社会现实的压力了。我们就说现在的房子吧，在过去最高房价的时候确实下跌了很多，但是呢，依旧不是我们大多数家庭所能够承受的。你贷款的房贷越多，对吧？那你后期还款的压力就越大。还款的房奴都知道了，在还款的前3年，大家可能就觉得没有压力，因为你前期可能还有点小存款，是吧？到后期呢，随着家庭开支越来越大，而收入呢逐渐会受到各个社会啊经济的影响，慢慢你花钱的地方就会变得特别多。那么最终呢，你会慢慢觉得还房贷是一种无比的压力，无比的难受，无比的痛苦。再加上现在这个什么样的环境，大家想想都知道了，房价下跌，屋漏偏逢连夜雨啊，双重压力是吧？很多人对于房子已经放弃了，但是没有能力的去还这个房贷了。最终呢，很多人在无路可走的时候选择走向了极端。那么这种事情在很多城市都是有发生的，只是你不知道而已。那不管是年轻的、年老的，还是都希望房子能够降到一个合理的价，让大家都能够住得起房子、买得起房子，生活能够压力小一点。以现在的一个形势来看房价跌的话，基本上已经差不多了。现在各个地方的政府就是可以给你降低这个利息啊，降低这个首付啊。房价可能也是低到低谷了，也是涨不上去，你想再跌下去可能也是没得再跌了。对于这个房贷的事情，大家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今天的影片分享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拜拜。